阿塞拜疆巴库的地铁呢，被誉为这个整个这个应该说在这个阿塞拜疆呢比较有特色的，但是雷太郎也不知道里面什么样的。但是呢，门口是有安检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以前呢，阿塞拜疆那个地铁呢，应该是巴库的地铁呢，也没有什么限制，但是也后来也发生过这个袭击，所以说他们也需要什么。由于巴库的地铁需要刷卡，对于没有卡的外国人来说，只能用硬币充值。但是我连硬币都没有，于是我打算让一位美女帮忙，让她帮我买票，我来付钱。这位美女帮我买了票，但是并没有收我的钱。巴库全城的公交车都能刷卡，地铁和公交无论多远都是一次0.2马拉特。地铁巡警把我护送下扶梯，并且一路为我指明怎样换乘。巴库地铁也是全世界最深的地铁之一，战备时期可以作为强有力的地下工事。虽然车厢有一种年代感，但是时尚的青年一下子就让本来老旧的车厢充满活力。巴库地铁近代最重要的事件就是1995年10月28日夜，一列车厢失火，造成558人死亡、269人受伤的惨痛教训。它那个关舱门挺狠的，就是说它滴滴滴响起声，通知你要关舱门了，它就直接就嘡的一下就把那个门给关上了。我记得我在那个朝鲜也是的，那个朝鲜地铁里面的门也是。我们要关的时候，再不给你任何反应，然后人还往里跑，就咣这样。由于那个地铁那门可能那个拉力啊比较松，那门在的时候咣咣咣，把人给夹到。所以说这些地铁，我觉得其实还是比较老，不是那种特别先进的，像我们国家还有空调，这些地铁里是没有空调，都是没有的。给我感觉阿塞拜疆人呢，特别的面对现实，面对现实。这个踢地铁那是阿塞拜疆人的一个缩影。我在地铁里面从来没见过有人就抢座位，或者说是看到地铁里面有这种老弱病残孕的这种座位，都是没有的。我觉得整体给我感觉阿塞拜疆挺硬气。它典型的那个苏联式的那种地�铁的建筑啊，因为在50年代的时候或者那更早，地铁建的出来地底部都是有大柱子，所以说这种建筑啊，咱们那个朝鲜也有，就那个放射状像喇叭一样放。